又是耶，我给你送餐咯，送餐服务。嗯，在那里啊。干饭干饭干饭。哎呦我天哪。公交爸的养猫日常，订阅我们，开启小铃铛哦。这样怎么样？你来。Hello， 大家好，我是 Isa， 是 Uni， 今天要来开箱一个猫奴神器，也是我想要很久的扫地机器人。大家应该有看过这个猫咪坐在扫地机器人上面的影片吧？真的很可爱耶，这也是我的猫奴愿望之一，今天终于有机会实现了，感谢科沃斯。这也是他们产品中第一台热水洗拖布的扫拖机器人，它可以自动吸拖洗烘，感觉超厉害的。那就先来启动它，看看 Uni 的反应。Uni 已经玩爆了这个，吸尘的这个刷毛，看来第一印象还蛮不错的哦。逗猫功能变他的玩具了。干什么啊？那不能吃了。这是打扫的东西 OK。好像有猫猫的功用哦。它还有声控功能哦，来测试一下原生猫见到扫地机器人的反应。好了，不要闻了。请你念出上面的英文。O K Y I K O。不是，你要念那个名字，不是拼音。O K Yuki Yuki Yuki。O K Eco。我在这里，我在这里。嗯？你在哪里？我在这里。我找不到你。你不好奇什么东西哦？您可以对我说 ，OK Yuko， 你会做什么？你会做什么？我会翻跟斗。OK Yuko， 快速测绘。开始快速建立。他现在在建立我们家的地图，以后就可以选区域让他清洁哪里，厉害吧？人工智慧。现在来测试地毯 ，Yuko 可以上得去吗？它侦测到地毯会自动抬起来，最高可以抬升到9公里哦。上地毯后会自动增加吸力，把卡在上面的毛发吸掉。你第一次看到这个吧？对，比以前那种吸尘器还要科技化。就是要看他碰了我脚以后会不会改变航路啊，或怎么样？会啊，改变啊。我觉得很新奇，也很纳闷，他怎么一直原地打转？他开进去啊？对啊，他开进去啊。他开进去干嘛？开始充电。你叫他名字，然后开始打扫。Yuki。OK，Eco， 开始打扫。OK， 开始把整间房子扫一扫。来来来来。啊，问你的猫砂。
你看它在角落会扭一下，增加清洁度，也不会直接撞到东西。很强哦。再来是拖地功能，把这个储水箱先装满水。全程抗菌有包含抗菌滤芯和集成袋之外，还有可以加购的银离子。打扫家里的时候也能减少毛孩感染的机会。然后放进主机里，左边是脏水箱，会自动把拖布的水吸进去。让我们来看看它拖得怎样。这里我们可以建立禁区，像是污泥吃饭的时候不希望扫地机器人接近，这样清洁的时候就不会到这个地方。开这里嘞，好厉害，哇，太聪明了。正在洗拖布，热水洗拖布的效果怎么样呢？现在拿出来看看。哇哦，把脏水都吸进去了，好酷哦！比较一下洗之前和热水洗烘后的差别。解放双手，看来污泥不怕扫地机器人耶，因为它很怕吸尘器啊。竟然还敢摸，我太意外了。那增加他们彼此的好感度，说不定真的可以实现我的愿望哦。怎么让乌尼更喜欢他呢？第一个是改造逗猫机器人，马上就过来了，你看到没有？如果他们增加了亲密度，可能乌尼就会愿意坐在他上面了。坐在这上面？没错。太难。来，给你粘在那个机器上面。可以了，这样可以了。没有，要把你弄完了。华丽变身，哇，看起来好性感哦。懂我意思吗？不懂。你呼唤他一下。OK， 一 key。不是。好期待哦，有个逗猫功能呢。你没有要跟他玩呢，是不是还不习惯慢熟？太华丽的他看不懂，他土包子一个。哦，感觉有机会哦。哦，有点兴趣了，要玩吗？华丽耶！我们要再做另外一个实验。什么实验？乌尼送餐喽！送餐服务。送餐的啦，乌尼，餐在这。吃饭，吃饭。吃饭。哎呦我天！乌尼吃在这啊！太笨了，太笨了。OK， 一口停。我在这里。送餐成功，好累哦。好，乌尼应该对他有一个不错的好感度了，你觉得有吗？不知道，我觉得一群白痴。你也是白痴的其中之一。这个送餐服务的确是没什么必要。终于要挑战最终测试了，乌尼到底会不会坐在扫地机器人上面呢？还有后脚，后脚没上。喂、好邪。OK， 一口，我在这里。啊，成功！
始吧。我们这次Uni的扫地机器人初体验算是有一点成功，不过它也是一只三分钟热度的猫。我在这里。抱歉，我听不懂。好，现在两个比赛，看谁可以先被呼唤过来。Uni过来。OK, Yuko。清洁所以比较慢。最后再补充，这台热水洗拖布加强去污力，不怕宠物把酱油打翻，上地毯自动抬升又加强吸力的设计，把猫毛都清得好干净，再也不用卡地毯，加上缓释离子后让家里变得更抗菌，减少病毒对毛孩的影响。喜欢我们的影片，欢迎加入频道会员，按赞分享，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可以订阅我的频道，还有收听我的 podcast 哦。那我们下次再见，拜拜，拜拜，你看乌尼多可爱。新的乌尼赖贴图贩售中，搜寻傲娇爸的养猫日常就可以下载到哦。感谢本月教你 Pet 亮 Mikan Kay Young V 三 V 陈佩蓉 Jack Daniels Old K Maybor Lai Amy Lu 涂佳杰柚子嘎陈安妮何崇新张建峰黄一秀 Avi 小如 Jamie Lin 王敏中王 Tony 蔡 Anna 零九零一一 AA Wendy Durable 金店区锦绣社区蒋小姐陈伯安猫黄陈美金冷心张肥肥张瘦瘦怡芳和张根 Min Min John 王敏池林晨 An Song。 以上各位，谢谢你们的加入，也可以用超级感谢支持我们。 Uni 拜拜。